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清，欢迎收看今日新历9月18公视台一台的报新闻。咱来关心早起立法院开议，行政院苏贞昌院长针对这回开放美国猪肉、牛肉提出专案报告。来讲，卫生福利部的全民健保会内底有一般民众的代表提案讲，美国肉品进口要加强食品安全健康观。全世界武汉肺炎病例已经超过3000万人，美国开学到单2礼拜，小胃病情的幼囡仔也加15%出来。观众朋友，咱先来看讲，早起立法院开议，行政院苏贞昌院长针对这回开放美国猪肉、牛肉提出专案报告，也去予在野党大力抗议。苏院长说明讲，美国肉品进口牵连两国贸易进展，蔡总统话开放是困难又阁勇敢的决定。政府一定会注重食品安全，明年起猪肉制品产地就一定要记载分明了。立法院新会期，在在野党抗议的声音当中开议，行政院长苏贞昌就开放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猪肉、牛肉去立法院做专案报告。国民党透早架集动员，跟大型猪的道具入去议场，甚至要求管挖进行政院长苏贞昌。国民党团嘛提案，要求总统蔡英文去立法院进行报告，而且交付调查协商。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苏贞昌报告的时阵强调讲，开放美国猪肉、牛肉，甲台美贸易关系，还佫有国家经济利益总体战略有真大的关系。蔡英文才会做出这个决定。这是一个重大的决定，这是一个困难的决定，这是一个勇敢的决定。经贸谈判却因为美猪美牛的议题，成为彼此深化合作的障碍，因此我们一直希望勇敢跨出这一步。不过，时代力量甲民众党批评讲，卫福部自头至尾拢无参加最近召开的公听会，藐视国会，嘛无愿意面对民意。佮批评讲，迄天透早才收到苏贞昌短短的报告书，因那民众党强调讲，因要去庄仔头行大听民意。在野党会希望你们挺起肩膀，挺起腰杆，去跟今天来到台湾的刺青好好说。我们欢迎跟美国之间进行正常的、对等的、有尊严的谈判，以及说陈时中部长也有答应说，会逐步检查，然后做到100%的边境检验。那检验的能量在哪里？又如何做这个逐步的检验？面对在野不满抗议，苏贞昌强调讲，开放美国猪肉、牛肉了后，一定会严格管理食安。明年1月份开始，猪肉甲猪肉的加工品要清楚标示原产地，若是无标示，就会罚300万；若是乌白标示，就会罚400万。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关心健保的财务一直咧塌，保费无起，敢会渡袂过？卫生福利部的全民健保会内底，就纳保费这款一般民众的代表提案讲，美国肉品进口要加强食品安全健康观，就通来援助健保。毋过消费者基金会这边是讲，肉品进口不比薰草，扣税哪有公平？总是下礼拜5会议就会正式讨论这条案。明年开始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猪肉，甲30月龄以上的美国牛肉，拢会当合法进口来台湾，引起民众食安的疑虑。若是因为安尼转来治病，可能会加做健保的负担。卫福部健保委员会有付费者代表提案，建议政府开定食安健康观来做健康安全准备金。这嘛是食安健康观头一个加做公部门正式讨论的议案。如果是食安的问题造成健康的疑虑，那最终会造成因为吃了这些食物以后，老百姓比较容易生病，生病的结果当然是到医疗机构去就医嘛。那当然相对的，它就会增加医疗费用的支出啦。毋过消基会代表嘛是健保会委员之一的吴英达说反对，伊认为食安健康观无像分品健康观有明确定收的对象，选择食薰甲无食薰，民众是有选择权。毋过开放美猪美牛是政府决定的，民众敢会当接受。而且若是对进口商来扣税，计销一定的体悬，成本会转予消费者，这嘛不公平。老百姓来讲，他是一个被动不知的情况之下受害的，他没有一个选择权的哦。所以这样的一个课征食品安全为这个食品安全捐的部分来讲呢，那我觉得这样子一个课征是对我们的民众来讲也是不公平的哦。因为健保财务已经连续3年亏损，去年的亏损佫增加到266亿，甚至是安全准备金可能嘛无到1.5个月。今年底面对保费要起价压力，针对健保会委员的提案，健保署表示尊重，但后礼拜5日是健保会开会时阵才佫来讨论。记者综合报道。
早起，美国国务院克拉克处报告不清，有和行政院沈荣津副院长正人会面，两边是谈论经济贸易的话题。下晡以来拜访苏贞昌院长。另外，美国也有国会众议员提出决议案，主张要和咱建交。中国军方的飞机早起是搁飞入咱西边的半空中，空军搁真罕见发出接近我国领空这款话语来警告对方。美国国务院次卿克拉克17到台湾，随往行程无原本预计台美经济商业对话。毋过18早起，克拉克甲商务部助理部长苏宜文伫大饭店甲行政院副院长沈延津、经济部长王美花、外交部长吴钊燮等人，针对台美供应链等等的经贸议题来进行讨论，替未来经济高阶对话先开始前期对话。今天不是这么低调，为什么这么低调？今天会谈什么？会公开吗？谢谢大家。克拉克中昼卖甲台湾企业界代表食中昼，下晡会拜会外交部长吴钊燮甲行政院长苏贞昌，嘛会举办台美民主对话。暗时总统蔡英文嘛伫咧寒摕请美国访问团食饭。就伫咧克拉克访问台湾的期间，美国联邦众议员蒂芬尼提出决议案，呼吁美国恢复甲台湾正式的邦交关系，而且结束过时的一中政策。决议案嘛指示美国行政部门支持台湾加入去国际，而且来签 FTA。共和党籍参议员克鲁兹嘛，伫美国参议院院委会听证会顶悬要求国务院修正对台交往的限制。亚太总统苏达伟嘛要支持台湾对抗中国的威胁。You have a undersecretary in the State Department in Taiwan right now, so I believe what we are doing is definitely in alignment with your interests as well, is to support Taiwan and to make sure that that they have the ability to resist coercion by the Chinese. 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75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你已进入我空域，已叫我非常安全，立即换脱离。克拉克访问台湾期间，共军军机方表消息讲，想要接近台湾的领空。18早起，伫1点钟以来，一直派军机出现伫咧台湾西南空域、西部空域、北部空域、甲西北空域。若是台湾军方是连续公布16架以上来驱离，而且真罕见发出接近台湾领空。针对这件代志，国防部还未正式回应。记者综合报道。明仔李登辉前总统的追思礼拜就要举行，捌伫日本担当首相发签证，欢迎李登辉先生去访问的日本政要莫里约西罗新希朗，今日也会带访问团坐专机来赴参加。尤其要暗暝5点45分，伊阁会先和蔡英文总统会面。郑经朗前首相与李前总统有多年的交情，也是台湾长期的坚定友人。这一次再度率团来到台湾来追悼李前总统。再一次的彰显日本对于我国坚定的支持，也同时印证了台湾跟日本之间的坚实友谊与紧密的连结。今年已经83个日本前首相莫里约西罗，目前固定都爱洗油纸，尤其前几日才伫厝内跋倒。不过伊也专工带团行骹到，实在李登辉前总统亲过身迄阵，伊就已经有来一撮咯。就此也可见双人的好交情。但那外交部表示感谢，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嘛讲，针对日本的访问团一切防疫的工作，拢会做甲真杂正。过来讲，昨暗海巡署的陈国温署长临时请辞，早起行政院苏贞昌院长是讲，陈署长的辞职书说明是为着家庭的原因，才得提早退休。毋过国民党的陈玉珍立委是咧推测，莫非因为进前伊要去东沙岛视察，引起海巡署甲国防部拍不睦，陈国温署长才会请辞，其中敢有内情，社会拢伫咧斟酌看。海巡署署长陈国温伫17暗突然间传讲已经请辞迄阵，因为消息正突然引起外界关心。陈国温请辞，海巡署发简短声明，讲是因为伊个人家庭的原因，申请提早退休，要照顾厝内人。记者打电话给陈国温，也果无联络到。就行政院长苏贞昌是证实，已经接到陈国温的书面辞呈。陈署长的书面辞呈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为家庭因素。陈国温辞职的原因，和大家都知道，甚至传讲因为顶级的长官无挺，结果不和行政院长苏贞昌骂。也过有国民党立委认为，主要原因是今年8月国民党立委陈玉珍去东沙岛考察的事件。对此，陈玉珍出面说明，认为陈国温是被请辞。本人排这个到东沙考察，有人放话说会影响官兵休假，海巡署出来说了真话，说了实话，说事实上这个早就这个时间是不会影响官兵休假这样打脸了这个国防部嘛，所以听说高层因为这样
很不悦哈。说东沙的部分，其实主责是国防部，并不是海巡署。那目前海巡署在最近才刚破了大案，至于他请辞有没有其他的原因，目前我没有看到。陈国芬中共警官学校44级毕业，2015年接警政署长，2017年调国安局副局长，2019年离家转海巡署署长。198家高雄市刑大最近查到重大走私毒品加私分案，做1年7个月，伊是正罕见有跨警察、国安、海巡三大系统资历的首长。另外，海巡署也讲，陈国芬伫咧辞职了，并无去民间公司做。记者综合报道。咱过来讲8月初4，新北市金山区公所专门咧发了 Facebook 宣传的雇员陈家伟，一时间雄雄过身。经过市府组织审查小组起来调查，昨断定伊是因为公务死亡，补偿金会当给付到50到60万。啊，不过陈家的亲人犹原是要伊讲，到底陈家伟是毋是工课伤过重、过度劳动，才来造成不幸？新北市金山区公所的 FB 编辑陈家伟，才29岁。顶个月初时伫咧厝内过身，引起社会注意。因为伊先前做新闻联络人，负责新闻联络甲 FB 管理业务正无闲。加上这期伊死亡原因是甲过劳有关系，希望市政府会当调查清楚。新北市政府甲专家学者做审查小组进行调查，伫17结果出来，认定陈家伟是因公死亡。这个我们尊重调查委员会的报告。那一切以调查委员会的报告为准。侯友宜强调尊重调查结果。审查小组表示，陈家伟的死亡原因是因为破病过身。经过3遍的会议，调陈家伟出入公所的记录、通讯软体记录，同时审查伊先前工作情形、就医等相关资料，做出决议，认定是因公死亡。家属讲，政府肯定陈家伟先前努力持证工作。不过，因上关心的是陈家伟是不是过劳死亡？因为他有很多是没有打卡的，就是譬如说6日他跟那区长跑行程，那他不可能先进区公所打卡嘛，他甚至可能他的行程是外部的行程，或者是整天都在金山的外面。我想委员会也会就这部分再做深入的了解。是不是造成过劳死亡，将会交予劳动部劳保局认定。新北市政府讲，陈家伟因为执行任务进前的事先准备，也有事后的整理，造成伊发生疾病，符合行政院加所属中央加地方各机关要求人员雇用办法，会比照公务人员退休资遣抚恤法，给予抚恤金50到60万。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国际的消息，昨全世界武汉肺炎的病例已经超过3000万人。世界卫生组织 WHO 也警告讲，欧洲的病情咧团拢无较平和，14天隔开的期间已经真忍，建议世界各国唔通搁缩短。英国东北部今嘛开始要求酒吧暗时10点过袂当搁开业。另外，美国开学到当2礼拜，为着病情的诱因已经加15%出来。英国政府宣布，英格兰东北部17会实施新的防疫封锁令，酒吧、酒馆暗时10点到隔顿工透早5点禁止营业。民众除了甲厝里的人，禁止甲别人住。英国16日一天新增加确诊3991例。卫生大臣汉考克表示，这礼拜目前使用呼吸器的患者是从7月份以来头一届超过100个人。世界卫生组织欧洲53个国家甲地区，顶礼拜通报确诊超过30万例，超过一半的国家伫过去这2礼拜新增加的比率超过10%，有7个国家增加的确诊人数超过2倍外。世卫警告，欧洲团的情形真惊人，建议隔离期唔通缩短。Although these numbers reflect more comprehensive testing, it also shows alarming rates of transmission across the region. The 14 days quarantine period is a conservative estimate of the infectious period, which, despite some remaining uncertainty, covers 3 to 5 days before and 5 days after the symptoms. 根据美国儿科学会甲儿童病院协会一份上新的报告，全美国已经有55个囡仔感染。美国媒体报道，美国有1190间大学，有超过88000人确诊。8月27到9月初10之间，通报73000例儿童确诊，2礼拜内增加15%。报告指出，即马开学学校相关的机关感染率会持续加悬。根据路透社统计，全球新冠病毒确诊累积超过3000万例，疫情目前也无转好的现象。全球的病例伫18天内为2500万增加到3000万。
进前为2000万例增加到2500万例是用20天，为1500万例增加到2000万例是19天。也若拉丁美洲，目前确诊累计是845万人，其中巴西就超过440万。东非国家乌干达16有219个犯人做伙盗角，而且伫咧盗角进前偷摕10支 AK-47步枪，还佫有枪支，警方大规模搜查。这是乌干达第3届发生盗角的事件，因为这个犯人烦恼讲，住伫咧下钱的感觉会增加感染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之前咱有报讲，俄罗斯一个反对派领袖本身也是律师的内马尼奇，伫飞机顶中毒昏迷。当伊的部长嘛发表影片，指出律师未上飞机，伫饭店所食的矿泉水都已经验出神经毒剂。欧洲联盟这边是通过决议，万国际都要合作调查。不过俄罗斯政府也讲，这分明就是借题发挥，正人咧制裁因一国。这是纳瓦尼团队17日 IG 发布的影片，而且注明翕的时间是8月20。纳瓦尼中毒了后的1点钟，地点伫桑德饭店纳瓦尼的房间。Если вы что-то хотите забрать, через полицию, мне сказал директор сейчас. Ну, к сожалению, не можем подчиниться этому требованию. Бутылки никто не трогал руками? Нет. 图文内底讲，团队的成员迄当阵甲房间内底的矿泉水罐仔放伫落甲底，交互德国的医生2礼拜了后发现讲，罐仔顶悬有毒剂诺维乔克。嘛已经知影纳瓦尼是伫离开旅馆的房间要去机场进前就互下毒。因若禁止化学武器的组织 OPCW 表示，伫咧柏林政府进前提出检验的请求之下，纳瓦尼疑似神经中毒的化验报告就会出来。后边17通过一份甲这个案件相关的无约束力的决议，呼吁各国会当做伙合作来调查。It is time to stop Putin's impunity. It is time to impose broader sectoral sanctions. О целесообразности дать упомянутому санкционному режиму имя Навального мы рассматриваем исключительно как. 扎哈罗娃嘛批评德国，无甲纳瓦尼的化验分析甲其他的医学报告和俄罗斯来分享。德国军方一经实验室确定致使纳瓦尼中毒的诺维乔克，嘛捌用伫咧前俄罗斯商品间谍克里斯帕尔身上。纳瓦尼目前正咧复原当中，而且前2天有伫社群媒体曝相片，伊讲复原了后会回去俄罗斯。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美国迪士尼公司投资2亿美金的大制作电影《花木兰》伫香港甲南韩票房拢无同好，因为其中主要的演员刘亦菲、甄子丹伫咧反送中运动中间拢是挖警察迄边。有的香港的观众他嘛讲，看这款咧制作的时有去影响到人权的电影，实在无啥意思。A girl threatens our plans. 电影《花木兰》女主角代替父亲出征杀敌，看起来向先战。现在当地咧香港、南韩就此用上。不过电影的主要演员刘亦菲、甄子丹在香港反送中的时阵，捌在社群媒体公开支持香港警察。剧情当中，佫有真侪伫新疆刘解营处境的画面。片尾字幕佫特别向新疆当局说谢，锁定互支持民主运动的民众发起抵制行動。至今票房依然是真冷清。 跟住佢嗰個取景啦，拍攝嘅取景啦，又喺新疆喎，咁都有一啲人權啊、政治嘅因素咁樣咯，覺得唔係咁好咯，唔會支持咯。再跟住佢哋將成個故事嘅歷史都改變晒，已經唔係嗰回事咯，所以我覺得冇乜意思咯。 在眾人抵制之下，劉亦菲的電影海報互網友改做頭地鐵無愛香港警察模樣，英文的電影名互改做謀殺。根據香港出名的戲院旺角百老匯統計，《花木蘭》的票房單只剩1/3，比同期的香港電影《賣路人》票房佫少2成。除了香港，南韓在電影就此放送時，也有民眾自造看板，架起到商場門口口，呼籲眾人抵制。 문란 자체를 국가 폭력을 용인하는 콘텐츠라고 생각을 하거든요. 그래서 이것들을 소비하지 않겠다고 선언하는 것이 이제 최근에 말하는 윤리적인 소비. 그리고 이제 우리가 민주국가의 시민으로서 이제 민주 시민으로서 그 역할을 다하는 것이라고. 虽然目前的票房冷清，有部分的民众认为看电影是为着享受故事铺排、讨棒压力。再讲电影本身也无表示支持香港警察的立场，无应该去牵连到政治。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讲，美国政府所支持一个长期间拢咧关心民主甲人权的民间团体自由之家，今年度特别有咧颁奖予香港反送中运动。美国国会众议院的 Nancy Pelosi 议长伫会场致辞的时也点名讲，香港人民争取自由的勇气实在可贵，值得尊敬。
争取民主自由，香港自2019年发起反送中示威运动，吸引将近200万人行上街路，用行动传达对港府不满。逼港府撤回逃犯条例草案，不过中国通过港版国安法，这回上路剥夺港人的人权，引起国际关心。美国非政府组织自由之家举办年度颁奖典礼，选出3位得奖者，其中之一正是香港反送中民主运动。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提出展现支持香港立场。The Hong Kong protesters' extraordinary outpouring of courage stands in stark contrast to the cowardly government that refuses to respect the rule of law or the one country, two systems framework guaranteed more than 2 decades ago. And while we watch in horror by what Beijing is doing, we are inspired by the bravery and the courage and the vision of those who are fighting to defend and protect democracy. So you've picked a great group to recognize this year, and I want to thank Freedom House for doing that. 佩洛西讲谈话卡出美国因为商业利益无为中国人权发声，会失去伫其他地方发声的道德权威性。前香港政治创党主席罗冠聪目前流亡海外代表颁奖，佮呼吁西方国家强调香港伫民主价值抗争第一线，要阻止中国维权扩张。美国、欧洲、西方国家扮演重要角色。So for me, it's important that we have the freedom to combat those injustice in the society and to bring up a better world to the humanity. 港版国安法共款冲击伫香港的外籍人士，反对为香港发声，可能被指控是外国间谍。德国智库腓特烈诺曼自由基金会宣布将基金会驻港办事处关起来。另外，前香港民间网络发言人张坤阳被控伫律师参加无经过批准集结罪，伊无出庭。张坤阳本人证实已经离开香港，佮呼吁外界协助流亡的香港人。记者综合报道。昨日美国司法部起诉5个中国的电脑工程师，因为中国政府半目开启，放因侵入美国企业的网络系统。美国这边甚至佫指出讲，台湾同款嘛有大学甲民间业者受损害。早起调查局卢文忠局长也证实，进前国内确实有企业的电脑系统受到恶意的攻击恐吓。不过，加在美国和咱互相合作，才来突破这个不法的组织。这些骇客中继站是来自美国，所以它的 VPN 虚拟主机是设在美国，所以我们就很快的把我们所掌握的相关的资讯，透过我们 FBI 破获的这个 APT41的骇客集团，那这个 APT41的骇客集团，主要的几位这个涉案的都是中国大陆的人士，那里面也隐藏的这个中共的这个背景。The cyber threat is not a problem that any one agency can address by itself. So central to our strategy is the role FBI plays as an indispensable partner. We will continue to collaborate with trusted partners like MJIB as we endeavor to combat cybercrimes. 调查局表示，这个不法的组织拍算是利用中国四川一间网络安全科技公司当作暗号，才伫全世界真侪国家发动网络的攻击。今年5月开始，咱国内也有一间能源公司，就发生内部的主机甲电脑受人侵入，大批的档案拢互人加锁、卡油赎金。调查局嘛强调讲，这个非法的组织和中国的国家安全机关无定也有密切的牵连。咱搁来关心，昨下晡劳动部柯明春部长则讲，劳保年金改革的草案按算年底就发布。不过到昨暗8点半，劳动部也紧急声明，宣布草案暂按。虽然进前有风声讲年金改革过，退休的劳工逐月你所领的金额会减袂少。不过行政院苏贞昌院长犹原是讲，一切政府会负责大底，劳工朋友都要安心。劳保基金预计伫2020年破产，年金改革的时间是愈来愈迫。劳动部长柯明春讲，就算红丝头路嘛，着爱做。不过最近推出改革了后，劳工的月退金会减3成，伫网络引起反弹的声音。这礼拜劳动团体去劳动部抗议。17拜四，柯明春则表示，劳保年改的草案按算年底就会出来。不过暗时，劳动部紧急用书面的方式宣布会暂时冻点。关于大家关心的这个劳保年改的问题，我想昨天晚上劳动部的这个新闻稿已经说明得很清楚哈。
我就不再多说明。部长，因为民众看不到新闻稿啊，就还主题馆要开始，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说，那是草案就停摆了吗？谢谢大家。你不是柯平村面对媒体，爱大家去看劳动部的新闻稿，就赶紧离开。不过新闻稿敢若短短写讲，最近社会对劳保年金的改革意见真无共款，所以规划暂缓，目前并无任何具体的基情，嘛强调讲政府一定会负责任，请大家爱放心。政府对劳保一定会负最后的极负责任，请劳工朋友放心。政府若无倒，劳保就袂倒，这你放心。劳保年改雄雄大动啊！学者认为讲，确实会当先停一下，收集劳资的意见。不过相信讲，年改要是袂当拖伤久。这样的话，就不妨劳动部就利用这段时间座谈会的方式，听听劳方的意见。这个东西它可以拖也拖不了太久了因为这个马上就连基金都要建，越拖延越久，未来的改革幅度就会越大。外界认为讲，目前执政党当面临着开放美国猪肉、3肉精、甲健保费率调整等等的议题。劳保年改，就连民进党的民代嘛无一定会支持，因为安尼无愿意搁开新的战场。不过学者表示，若拖愈久，改革幅度就会愈大，嘛无愿意看到劳保年改一直拖落去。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六都几项消息。22年前，桃园平镇发生一桩杀害17岁的少女，佮放火焚化身尸的重大案件。到今年度才重新搁再开始调查。昨桃园地方法院开庭，受害者的老爸请求法官一定都要重判，因为这款手段实在太过粗残。不过其中一个姓潘的嫌疑犯嘛辩解讲，伊是无亲目睭看见杀人的过程。相片内这位女子就是民国87年在桃园平镇被人杀害焚尸17岁来自南非的姓林的少女。桃园地院在17第一遍开庭，被害者老爸讲，伊敢若这个查某囝，甲嫌犯也无换亲的还手，竟然用这么残忍的手段杀害。甲拍、甲讲、甲弄、甲斩、甲吹死、甲抬死、甲烧死，死了后，我要甲因嘛因无，尸体嘛找无，要甲捡骨头，要甲浸塌嘛无。因为去年有目击者向警方指证，且重新调查这件22年前的无名尸案。检方讲，姓林的少女伫41岁姓潘的查甫人，甲另外3个人经营的槟榔档上班，因惊因食毒的代志被爆出来，把这个查某囡仔抬死，尸体放回收。在生的时阵，都惨死，死个死无葬身之地。你看我做老爸的人。现在真唔甘愿，我请审判长一定要严判同刑。我心唔愿，我则对去阮查某囝。我这20几年来小受的痛苦，因敢知，因嘛有试过呢。审判的查甫人辩护律师讲，这件案件的追诉款时效已经完成。审判的查甫人也讲，伊无看到杀人的过程，只敢若建议烧尸体。记者综合报道。桃园看完，咱来看台中。9月初是台中市卫生局接到通报，成功岭10军团下底104女有89个，7月底才入伍的新兵，对9月初1到14度，其中8人身体各样，经过诊断是出水珠。目前陆军10军团是表示讲，这个新兵拢是休假煞，病情才起因，拍算毋是伫营内烧话，但嘛伊送入病院治疗，营区也加强消毒了。成功岭10军团的104女传出讲，若像小连续发生水珠感染，89月7月底入伍的自愿役新兵，伫咧9月初休假期间传出身体无爽快。台中市卫生局表示，拄初时接到病院的通报，累计到10时已经有9位新兵，其中5个人住院，4个人居家隔离。总共有9名这个病患，经过就医之后呢，有8名确诊是水痘，那有1名呢确诊是带状疱疹，有4个呢在当下有水痘症状的时候就已经回家休息，那有5名目前在住院隔离当中。台中市卫生局表示，成功岭营区这个月初1、13、14小连续通报有疑似患者，目前确认有8个患者是滴到水珠，拢无登去营区。目前除了要求所有人员加强健康管控，卫生局嘛继续监测3礼拜，确认无新增加患者，才会当解除。若是陆军10军团表示，这挂新兵拢是伫咧休假回来营区了后，才发觉讲身体无爽快，转来去予医生看。寝室的打扫都是由他们接触人这些人自己打扫，量体温呢，就由他们这些人量体温。一般健康的人就不会让健康的人再到我庄番得水痘的地方去做打扫啊、活动啊。
习近平表示，除了加强自主管控甲防体温以外，为着避免感染扩大，包括患者活动空间、甲困的房间，拢采取独立消毒甲管控，嘛袂请无接触记录的人去摒扫。若是即寡滴着水珠的兵仔，嘛拢无搁登去营区。记者综合报道。台中看完来看高雄，从透早开始，高雄市鸟场的中正路四边，就一直有臭味四散飞。真侪民众甲环保局反映，买手才发觉是一间仓库去互业者偷囤化学原料。早起环保局也已经派人甲遮探出歹味的原料运走，检察官嘛去到现场调查，佫会以违反空气污染甲废弃物清理的法律，落去处分业者。这个所在真歹味。检测人员挂全大式的防毒装备，为门旁下骹监测气体的高度。鸟场区中正路这间工厂做的时阵，业者以藏物件的名义来申请，刷头厂丙烯酸一剂化学原料，明显已经违法。1点多就有违法的业者用货车带进来倾倒啊，这样子啊，已经20几个小时了。刺鼻，然后恶心，现在是感触最深的是这样子啊，那也。晚上也没有办法睡觉。附近居民表示，17半暝点半，因就听到物件车倒的声音，3点奇怪气味开始闻出来。唔但鸟场区，连附近的凤山区、三明区嘛闻到这个臭味。透早环保局就接到几啊件民众的陈情，中昼开始做气体的检测，到暗时得到地主的同意了后，甲仓库开开，发现内底放30个丙烯酸一剂的桶啊，佮有160个细卡桶啊，内底底油泥，也佮有101个大卡桶啊，内底是无爱的细胶回收物。先喷洒木屑，撒木屑，然后用吸油棉把这些露出来的部分先吸附掉，那甚至用帆布把它盖起来，让它异味减低。那最后也把仓库的门把它关下来。规暝臭味引起民众的不满，几下民众去仓库喷油漆抗议，桥头地检署检察官嘛挂防毒面具做清查。另外，环保署稽查人员表示，丙烯酸一剂并不是有毒的物件，不过人若闻到，身体嘛是会无爽快。会以空污法、甲废弃物清理法来裁罚，相关会当处530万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交通部考虑讲，为着要消透中秋假期甲双十节，5号高速公路佫有苏花改大批的车阵。但若推出高速公路客运票价优待，佫特别和花莲细人轿车业者合作，旅客若是摕客运车的票头点花莲细轿车，就会当另外佫有拍折。这是花莲火车头前的苏花改客运转运中心。中秋连续假期往回花莲甲台北的车票已经去用订了，因为即马来回票价仅仅需要400块，佮有送加币，互旅客感觉真会好。我们提供的是来回票400块，不但包括我们首都客运、台北客运、统联客运都一样提供这样的优惠，还蛮方便，就其实都还是蛮快的。无买到票的民众嘛免烦恼，业者强调讲会看状况来加开车帮，除了安尼以外，提票进去租车佫有优待，上侪有租一天送一天的活动。那我们等于是租2天啊，然后就是1天是5折。客运的票跟来我们这边公司租车的话，汽车1天折100，机车1天折50。这寡优待拢是交通部为着要消透中秋甲国庆连续假期，国道5号甲苏花改车条的办法，希望民众加利用大众运输工具，嘛当地研究客运转用途。从苏澳一直到头城，它的路肩也是可以开放给大客车来行驶。目前有朝那个紧急专用道那个部分，是不是在特定的时段可以开放？台铁方面是表示，苏花改通车了，对台铁确实疏解真侪运量。不过，这届爆发的中秋连假也是加开114车帮，加过207日车厢，运量比平常时增加22.1%，下看需求，搁来增加车帮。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看花莲，讲有3个今年6月就要出业东华大学的学生，因为不满学校处分骑乌托摆入去校园，拒绝立罚金，当初无法度办理离校的手续，到当也摕袂到毕业证书，当事人也已经有甲教育部提出诉愿。东华大学校方是讲，已经有发另外一份毕业的证明书，互因暂时运用了。你欢喜开学，你欢喜开学，我爱上延毕。本来应该伫咧今年6月毕业的这几位东华大学的学生，所伫咧大专以后开学的时阵，到教育部申请，因为因的离校手续也未办好，无法度摕到毕业证书，影响因的升学甲就业。其实我们都已经完成这些他们所设定的门槛，但是却因为没有完成离校手续，并不愿意颁发
学位证书给我们。东华大学一年靠这个违规罚款的收入，竟然可以高达270几万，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学校定了这么久的这个规定，但是依然有这样子的需求存在。针对这个我们觉得不合理的规定，尝试过很多手段，但目前为止还是没有改善。在改善之前，这个费用应该要缴纳，但是它就是应该跟毕业证书分开。离校就校办未好，原因是这几位学生认为学校对学生骑奥多摆入去校园的相关处罚无合理，所以无爱罚款。认为学位证书是受到学位受有法的保障，无应该甲纳费这种校内行政程序来做伙。这种教育行政上的理由去拒绝发给学位证书，这明显违反不当廉洁禁止原则，不能让学校用一个大学自治这个4个字就把学校变成国家的法外之地我们针对于两造双方的一些意见，我们会提供一些释法的一些意见，然后来作为诉愿审议的参考。教育部说明，这个案件已经进入诉愿的程序，会甲学生也个学校的讲法提供作为诉愿审议的参考。看尾来结论如何，会维护学生的毕业甲相关的入学资格权益。记者综合报道。东华大学看完，咱来看清华大学。现代人手机不时拢拿咧唔放，不过咱嘛知影手机顶头的细菌确实嘛袂少。但清华大学材料系教授甲学生开发出一款新技术，就是采用鱼骨甲虾壳内底的甲壳素落来加工再制，则搭伫咧手机荧幕顶头，试一个就杀菌一摆。嘛会当应用点电梯的开关，有影是先进佫利便。好，可以。你敢知影大家所使用的手机顶管偌侪细菌？清华大学团队研发出透过鱿鱼骨头内底的甲壳素，这种薄膜搭在手机顶管，大概只要饲手机荧幕，就使达到杀菌效果，而且原料成本差不多在大票10块左右。甲原料加入去今仔所使用的手机保护膜，唔但会使保护荧幕，佫会使杀菌。我们将生活中的鱿鱼萃取出的鱿鱼骨，从中萃取出甲壳素，制成甲壳素有机复合薄膜。将薄膜贴于手机荧幕上，透过按压的方式，可以达到抗菌及除菌的功能。另外，还有这个用歪矮丢瓦卡研发出来新型触媒，唔但有工业废水变氢气，速度嘛比传统的光触媒紧了差不多90倍。这个研发成绩嘛去登在国际期刊顶悬。我跟我的父亲种稻种花生，有一天我就想到，稻壳能不能有特殊的用途？我们成功的透过化学合成方法，把稻壳转换成石英压电复合材料。这个石英压电复合材料可以成功的把有机的废水转换成透明的、干净的水。这两个研究等于申请专利，当时会使真正进入量产。后续再经过团队甲厂商讨论，有机会在无久的未来，实际运用在生活顶悬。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关心咱的环境，今年海底珊瑚礁因为海水温度愈悬，白化的情形是愈严重。虽然海洋保育的基金会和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这个团体，已经有伫东海岸放2款对珊瑚礁的生态发展有所帮助的钓鱼鱼仔仔落去海底，不过当煞互渔民掠袂少去，即阵是真需要赶紧补充，继续搁加放挂。成功电国小的学生，大家排几排，甲这一桶一桶的珊瑚礁鱼仔，送到基会渔港放流登去大海。这是海洋保育甲渔业养殖基金会甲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合作的放流鱼仔行动。这次放流8000多尾毛鹿加雀鲷甲乌虎雀鲷鱼仔，拢是东部珊瑚礁生态系定定看到鱼。对珊瑚的成长贡献正大，是海渔基金会推广放流的鱼种。那它们就是会吃食这些珊瑚礁上面的一些藻类，那就是帮珊瑚礁做一个打理，那就是有助于就是新的珊瑚礁苗可以在上面附着。不过因为这2种鱼和人类大量掠走了，数量愈来愈少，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经过几多年人工保育研究，已经会当用人工繁殖，第一遍把人工繁殖的鱼仔放登去大海。或许在这边它也有开始产卵了，对。那这些鱼种在当地这边，如果它可以形成一个群落的话，对当地一些资源还是有一个很有帮助的一个事情。海渔会强调，正确的生态放流需要经正确的鱼种，在正确的时间点、正确的地点放流，才能帮助恢复当地海洋生态系。尤其是今年珊瑚白化了的生态恢复，更加需要关心珊瑚礁鱼类加珊瑚礁的生态系平衡，掠鱼唔通搁再掠过头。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环保，婚姻馆到单还无焚化炉，粪扫拢得爱挖外管饲烧。啊，不过县府单已经开始运用零废弃资源化的系统。这个系统一日会当处理上无150吨的粪扫，佫会当将这些废料转换做工厂炼钢所用的辅助燃料，顺续减少土炭的使用量，啊，尽量减少粪扫拢得爱挖人烧的情形。婚姻馆因为无焚化炉，逐工专管产生超320吨的粪扫，其中80吨是由有待坑场的乡镇来处理，啊，毋过130吨的粪扫需要靠外管市来烧。为着要增加自主粪扫处理量能，婚姻馆政府今年编5800万，设立零废弃资源化系统，伫咧9月中正式启用。精进型的 MT 最主要的话，就是说我们有经过了一些物理处理，还有后面的生物的干燥的一个处理，因为垃圾进到我们处理厂进来，那它将近还有30%几%的一些处理的部分，那这些处理的部分呢，经过我们的干化系统，它还是可以把它变成比较低阶的燃料棒。分管府表示，这套零废弃资源化系统会当甲粪扫35%至40%做废料物衍生燃料，会当专卖去工厂做鼎炉辅助燃料。剩落来废料控制伫咧17%以下，会当做大坑场伫砍的土，暂时缓解婚姻馆粪扫气化的困境。分离分析以后，它成为有机物质，所以在整个垃圾再循环的处理当中，可以完完全全做资源回收再利用。那一天呢，处理的量可以到150吨，甚至我们如果继续要求的话，可能也可以达到200吨。婚姻馆环保局表示，目前全馆暂时封存的粪扫总共93000吨。伫咧还未引进零废弃资源化系统的时阵，逐工拢有110吨的粪扫无法度气化，干会当囤伫咧粪扫场。即马启用了后，逐工会当处理150吨的粪扫量，互新产生的粪扫有通处理，而且甲已经包起来旧粪扫处理掉。希望会当向无需要搁委外烧粪扫的目标来去。记者综合报道。婚姻看完，咱来看嘉义。公元1938年开幕，日本时代嘉义的分酒工艺局买手一站嘛，捌改做警察分局的用途。过去6冬重新建设甲复原，但新点点的嘉义市立美术馆已经开幕。这栋过去市立的古迹，也已经转变做有新烟，还佫有古早味的艺术空间咯。结合光影甲建筑空间的表演，嘉义市立美术馆是经过2年时间的改建，变作是嘉义市艺文推广的新所在。透过专业策展的方式，能够在这边把展览做一个完整的呈现，但同时我们也希望能够把艺术文化跟市民的生活来做连结。1938年启用的这栋建筑，原本是日本时代是分酒工艺局的嘉义分局。为着要让民众会用感受到原本建筑的风格，建筑师嘛用真侪玻璃，要让人伫外口就当看到建筑风格。新旧并存，也是一个世界性的趋势啊。我们刚好可以在地看到，这个最极致的美学的合并，所以可喜啦，可贺。我们 B 栋跟 C 栋的设定呢，都是跟着这栋古迹来的，比如说 B、C 栋的高度跟 B、C 栋的颜色跟材料等等哈。大致上都是和地面上的设计啊，大致上都是 follow A 栋原有的原则来发展出来的。嘉义市立美术馆伫9月25号到27号3天试营运，正式开放的日子是10月6号。美术馆表示，未来除了展览空间以外，还会陆续增加艺术品的商店、咖啡厅甲餐厅，希望用甲艺术甲生活来结合，配合边仔嘉义文创园区，打造新的艺文中心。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咱搁来看点高雄在地拍拼真久的豆仔剧团，今年底要演出新片的出头，就是台湾民间久年流传的故事《好片师》。这嘛是豆仔剧团头一摆专门性用台语来搬囡仔出，也是望讲要尽量推广台湾母语流传下一代。你吼就带我去甲你的宝剑拼出来。好，带我行。请。
用片仔会使片出宝剑。台湾民间流传的好片西故事，即马改编演出，这是高雄刀仔剧团今年的新戏，因头一摆全部用台语。播歌戏还是播啥？因为妈妈他们在说什么，就完全听不懂。我想说，哇，好可惜哦。这位演员其实是客人，伊唔拿客话讲甲写叫，台语嘛会通。其实剧团大部分的时间是华语表演囡仔戏，之前嘛捌用台语搬戏，唔过发现足侪囡仔听无。我去广州的时阵，我惊一跳，因为大人拢讲粤语哦，讲大人讲粤语就无打紧，囡仔嘛讲粤语，然后讲甲写叫，转来台湾了，我感觉咱的囡仔咧台语愈来愈袂练。团长嘛发现家己的后生伫幼稚园学台语学了真好，理解环境对囡仔学母语真重要。决心即摆要用台语改编好片西搬戏，互囡仔看。为着发音标准，演员拢真认真学。古早时阵的戏，所以有当时有一寡事嘛，是爱去找迄教育部的迄词典去查，譬如讲高利贷，去查个放荡来。所以哦，较会啉滚水、北地米地哦，你是会大。剧团今年初嘛拍足侪好片西甲台语的影片，因为迄当阵防疫期间完全无观众，这出戏不断促销延后。用这个俚语讲一个短的故事、趣味的故事，观众囡仔看了就知影原来这句话是啥物意思，一个前导活动。团长讲，拍影片一方面是宣传新戏，嘛是互演员练功。经了半冬，好佳在即马会当顺利伫咱台湾巡回演出，搬戏互台湾囡仔看。记者陈家军赖维做高雄报道。关心咱的文化来讲，2年前家人和平岛发掘400年前西班牙来起的教堂，为着要让民众更加了解地方的历史，家人市政府嘛和清华大学合作，带民众去行现场，体会过去的变迁。这片看起来真普通的土堆，其实是400年前西班牙人伫家人起的自圣教堂。家人市文化局2018年委托清华大学团队伫和平岛进行考古研究，和本地只有文字记录的历史，即阵真实出现伫咱的眼前。我住的所在就是咱的和平一路的停车场，就是咱即个台船的停车场。即马现场就是有现场的遗迹保留，另外就是在去年时阵的咱和一路遮嘛有3个考古坑内底有去，不过即摆已经回填起来啊，安尼。家人唔有特殊的地形景色，也有珍贵的历史资产。家人市文化局希望用艺术推广的方式，要让民众直接认识丰富的考古成果。时间是对9月19号到11月1号，拢踮咧咱的和平岛家来做展示，主要的展示地点就是咱的和一路遗迹的现场，看新楼这个货柜屋都是主要的展示中心。另外我们也有导览带大家民众呢到我们平一路的现场去看我们现地保留的考古坑。展示中心在这边呢，它其实就是提供了一些资讯一些历史的资料，然后有透过图片。然后透过这个3D 列印的这个立体地图，然后我们也复制了这些重要的这些文物，然后在这个展示中心有一个很完整的这个呈现。那另外我们也设计了常态的工作坊，让小朋友可以在这边透过有点像立体拼图的方式，然后一边玩，然后一边理解考古学的一个基本的概念是什么。出土的珍贵文物证明家人过去伫大航海时代有重要的历史地位。这么丰富的考古成果，未来搁外过时间，透过一系列艺术体验的方式，要让民众进入和平岛的历史现场。记者杨淑晴、谢桂林家人报道。咱搁来讲台南市9份国中、国校的筹备处，按算明年要开始招生，校方近来大声发表校歌。尤其阁是邀请金曲歌王谢明佑结合地方的历史文化，亲身创作歌名叫做《九只海翁》，这嘛是台南第一学校头一条台语的校歌。时间的飞，九只海翁为苦拉地，
收入心土地。轻柔的歌声配优美的歌词，由九份国中小筹备处主任孔正元唱出这条台语歌。这条歌嘛是明年就要完工的九份国中小的校歌。那我想特别用台语来做这个校歌的创作，这里面有一个很大的意义，就是说台南作为一个文化的古都，而且我们要体会先民就是从台南出发，所以我们用母语台语来作为校歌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传承。九只海翁利用海翁做吉祥物，结合九份旧地名海翁窟，用外语组的曲调，呈现国中小甲幼儿园多元学习的特色，凸显校园当中活泼的气氛。这嘛是台南第一条台语的校歌。更较特别的是，这条歌是金曲歌王谢明佑亲身创作的。他想要呈现的是一种活泼，用圆舞曲这样的一个概念，让孩子是快乐活泼，然后来传唱这首歌，不会像是传统制式的一种，像在行军曲一样。我想这是这一首校歌，我相信未来孩子当他在唱到这首歌曲的时候，一定会非常的开心，觉得非常有意义。在少子化的影响之下，台南的人口虽然有减少。不过，九份中华区是新兴的地区，人口迁徙集中的时阵，也是爱满足地区性的需求，所以才会起这间新的学校。完工了后，是会符合9项立建筑指标的生态校园。这嘛是九份鸡炭社区指标性的工程。这嘛，佮配这条台语校歌，希望会当让囡仔伫新的校园内底快乐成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世界新时代，俄罗斯加一个对模型真有兴趣。艺术家利用回收的纸箱啊，做出领啊甲镜仔的厝体，内底有装潢，阁有设计，总是做模型，会当互愈侪人了解艺术家所关心的主题甲理念。伫这间小间厝内面，有正清气的桌啊、灶骹，电火灯光也正柔和，用餐的气氛正舒适。厨啊内的杯啊、盘啊也拢正水。二楼房间的面床顶有红啊，涂到有囡仔耍的车。甲边的落地门拍开，就当去外口吸一下空气。虽然是迷你的模型室，会当住在内面一定正赞。Манне могла сыграть роль диванчика, какая-то крышечка от банки. Уже журнальный столик был, какая-то там баночка или флакончик, соответственно, каким-то там арт-объектом, или же в коробочке из-под духов, там шкафчик или холодильник. Все это собиралось, строилось. Мне нравилось сидеть так подолгу, смотреть, мечтать, как бы я стал маленьким и походить по этим интерьерам. 巴拿社府是修理公车的机电工，所以伫小间厝内面的电力配置正熟。伊也正够用各种的简单的材料，譬如讲纸浆、碎茶，搭伫咧模型做外壁，看起来就敢若是动画故事内面的厝。Вы делаете там идеально все выверено, по-любому там где-то будет перекос, там будет это видно. Так вот они формируются вот образ. 巴拿社府的作品受到邀请去参加展览。展览会场也看到越南料理的模型，像越南粿仔条加越南式的法国面包，拢差不多一个重心啊，这么大尔。这是越南一位建筑系学生黄浩安用黏土做的迷你模型，虽然袂当食，但过看到人拢比赞。Nó có những cái gân hanh, hay là có những cái đồ cong hay là đồ kiểu uốn của nó, thì mình nghĩ là mỗi cái nó lại có một cái khó riêng. 一年前，伊发现越南的料理伫咧国际正流行，敢若用看的就互人喙暖一直数，所以就决定要做迷你模型，互更加侪人认识越南的美食文化。以后也阁打算要做伫咧驻华餐厅正受欢迎的咖比加秘鲁。记者综合报道。我来看第二一个极限运动的选手，规身人浸伫咧200多公斤的冰角内底2点半钟，即摆嘛拍破伊家己旧年所留落来的世界纪录。做手向特别做的透明的柜仔，倒入去真侪冰角，内底徛一个除了游泳裤以外，啥物拢无穿的查甫人。奥地利梅尔克丁当地时间初5举办一项特殊的挑战，42岁极限运动员科博尔，家己关伫200多公斤的冰角内底，看会当冻偌久。Es geht, ich ziehe ein bisschen, aber das ist sehr normal. Aber ich bin noch ganz stark drauf und habe jetzt noch nicht wirklich stark konzentrieren müssen. Also ja, es kann jetzt schon noch kommen, aber bin guter Dinge. 就算东港出日头，科博尔也是挡袂掉伫死准，这毋是头一届进行极限冰人的挑战。去年伫咧冰内底点2点钟8分47秒，超过世界纪录。今年是真有信心要过来创造传奇，毋过为着安全，边仔已经有救护车伫咧等待。这个特别挑战嘛，请真侪民众来看。
Also ich bewundere seinen Willen, diese Sache durchzudrücken und wünsche ihm alles Gute, dass ihm sein Weltrekord gelingt. 总共2点半钟了后，科博结束挑战，现场大家拢伫拍扑啊，伊落尾以2点钟30分57秒，总共加买22分钟的时间，拍破家己所创下的纪录。Ja, die Sonne fühlt sich echt gut an jetzt da am Rücken. Das ist echt angenehm. 科博离开冰格了，一直化工踮伫内底，真正是足寒的。啊，毋过伊尾仔穿起来了，就随地接冰，嘛引起现场媒体一直翕相。虽然关到死死阵，啊，毋过科博讲，明年要去美国洛杉矶佮挑战一届，希望明年拢会当破纪录。记者综合报道。拄当休困日佮到地，各地头天气变化，咱做伙看详细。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30度到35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30度到35度；台南、高雄、屏东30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30度到35度。感谢你收看下晡新闻，下礼拜咱再会，多谢。讲一句台语有意思，透早就出门，天色渐渐光。好，大家一个观众朋友大家好，我阿注意啦。咱今仔日要紹介的主題就是做穡，做穡漢字寫做做穡，羅馬字寫做知而做，思而穡，做甲穡攏是第4條。台湾早前是农业社会，大部分的人拢靠种田维持生活。毋则大家平常时啊，定有真济甲种作有关系的代志。即马时代改变啊，这个台湾传统技艺已经离住伫都市的人有略啊较远啊。哦，这个种的哦，哦，谢。伫台湾的传统社会，牛是民众上重要的工课伴。农业社会，牛甲人相依相偎，所以台湾的老辈真侪人无食牛。即马牛肉面、牛排这些料理，伫台湾的时行，拢是较后来才有的代志。有一寡台语词是农业时代留落来的，即马虽然有源有咧讲，不过意思已经小可无共。亲像小放伴，本地是咧讲吼，要捕蝉也是斗挂伫我的时，带附近的人互相轮流去对方的田林斗下手，即马变做互相帮忙的意思。搁有石头，因为是咧讲农事的工课，即马用来称呼所有的工课。像我即马石头做袂了，又搁要加班呐。甲做穡有关系俗语真济，亲像无龟未出水，是咧讲捕蝉的时阵爱记咧。来，比如讲吼，做任何工课，拢着先付出，才会有成果。也有一粒米，100粒汗，形容做穡的成果。丢做穡，工课伴，小放伴，石头，无龟未出水，一粒米100粒汗。做穡人实在真辛苦，咱着爱珍惜送来到咱面头前的食米呢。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感谢大家收看，咱后摆再会。
视台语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